话说，南三国有一位公主，公主，名唤初夜。她与常人不同，是在于她。我只要在间隙时间内睡觉，我的梦就会成真。我不睡。薛将军可愿意娶初月公主冲喜呀、啊？你是哪家公子？看来公主病还得将军治。不用理我这么急。薛前的半路杀出薛耀。薛初月这个人，浑身拖着古怪。他不会把我当成妖怪杀了吧？你别以为我跟你成亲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了。我就是为所欲为了，你又能奈我何？是太明面了，难不成那段托他看上我了不成？徐初月，要在这个男人的身边才能睡着的话，那这算不算情投意合？看来你跟一般人也没什么不同嘛。人不人啊？离人心上，12月15号起，下午5点，爱达影剧台355频道全台首播。